到了剪头的地方了。我现在把头发剪一剪，有点长，剪完头去吃饭去了。等会儿我。配了耳机的，上一期的节目可能效果声音不太好，然后先给大家道个歉。走在这个路上，现在越南这块40度，妈呀，热死我了。然后我今天除了带大家吃这个越南特别有名的鸭，它其实类似于那个海南那叫什么鸡，海南的沙姜鸡，主要是吃它那个小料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东西，那碗汤里边有冬笋，这是我最爱吃的东西。看我时间长了，节目的歌里这个都知道哈，我就喜欢冬笋。冬笋它有一股淡淡的蒜味，特别的香，就是里边这些菜纯属都是鸭的。因为刚才过去这外国妞挺好看的。越南这块好多这个外国人，他的外国人的占比比本国人还带大家去看一个名胜古迹。以后啊，我只要给大家探一家店的时候呢，都会给大家带来一个这个越南河内的名胜古迹。我特别喜欢他们这种法式的建筑，然后以及咱们中国的这种阁楼式建筑，特别喜欢。晚上一到这晚上的时候，8点钟以后，这全是都是小地摊儿，别提多爽多带劲了，特别地道。就我为什么喜欢这种地方，就是因为现在北京发展建设，然后很多这种原来的特别老的这种脏摊儿啊、小路边摊儿啊、地摊儿啊都没有了。这种后边这种小脏摊、小地摊，一到晚上特别的火。然后这个小脏摊、小地摊的背后呢，它有一不同样的景色，来看一下。左边城中村，右边高楼大厦，这是什么风格呀？这是什么规划也不知道。反正好多这种越南河内这块吧，虽然是首都，它整体感觉不是特别的发达，但是呢，这个人过得比较幸福。幸福指数比较高，所谓国穷民富就是这样。大部分的人现在的生活条件还是挺好的。给大家看见这摩托车，它这摩托车都是进口原装的，基本上都是本田，要么就是雅马哈，就这两种。以前中国的摩托在这边有嘉陵，然后呢，后来呢，因为什么我就不在这里说了。后来呢，就不再生产了，就不再销往越南了，销量不是特别的好。然后这块有一个特别牛逼的车。中国车在这边卖的特别的好，是一什么车呢？众泰，可能是因为它太像保时捷了，或者太像 Q5 了，所以卖的比较不错。他们这边还是比较讲究那种逼格的，只要是一出去你买东西去，看你一身，像我今天穿的这种，一身加起来可能才不到200块钱，100多块钱，他就觉得你穷逼，买不起，还停留在那种物质的年代的那种时候，但是也挺有意思的。它其实越南这块对国人还是比较友好的，就是这个小费这个东西，对于我来讲的话，我感觉啊，小费这个东西可能是人家给你服务了，你相应的回馈一点，我觉得这是正常的。可能有人就觉得这个小费这个东西不应该给，凭什么收小费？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，只要你不差钱的话，1、2块、3、5块的，给了也就给了，无所谓。然后呢，咱们到了这个地儿了，我们现在就进去了，尝尝这个鸭怎么样啊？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今天的第一道菜，这个鸭子，哎呦，盐水煮过的鸭子，确实不错啊，油油的，这层外边这层皮哈，油油的，白嘴的。它要怎么吃呢？它要蘸这个，有他们当地的特色的鱼露。越南这块没有酱油，没有醋，用鱼露跟这个小青柠，这个是代替醋，然后鱼露呢是稍微有点咸的，有点那个海鲜的淡淡的味道。它这块辣椒啊都是用小米辣，小米辣的籽儿，小米辣的外皮儿，然后加上鱼露呢，加上一点点的蒜汁儿，这个泡过的蒜汁儿，用小米辣还有蒜加在这里边，吃起来的感觉啊，口感特别的好。一会儿我先尝尝。然后这个就是冬笋配的汤，鸭子做的，然后上面有点小鸭血。他们这块特色的特别有趣的东西就是这个薄荷叶儿啊，
它就是白嘴吃的，揪下来一片就吃，都不用放在菜里头。这个薄荷吃完了，我的个人的感觉啊，有点那个提神，然后呢清口，就这两个。但是啊，说实话不是特别好吃。这个就是他们的bún，就是越南海洋式的一种类似于河这粉的东西。越南话的这个多少钱？是8牛丁，8牛丁。我问你，怎么的？拜拜。咱们就是谢谢。我今天拿了这么多钱，身上有那么几十万吧，有那么几十万，然后就出门了。我拿着一套北京的房子钱就出了门了。这顿饭啊，刚才吃了，我给了他10万，然后他找了我2万，等于是8万。8万呢是25块钱人民币。那一顿饭刚才咱们吃了25块，有鸭有汤，还有主食。我觉得价格呢还比较适中，还比较合适。东西呢确实是好吃，特别的爽口。这个看上去是5万，但是你看它中间有一个小数点啊，有一个小数点，这个小数点等于是前面是50块钱，这个是角分离。所以呢，很多的国家实际上都是这样的，所以它这个是50，看上去面值很大，实际上它就是50块钱。这是一个正解啊，我在这儿落了一个这个云台，然后他追了我好几百米，说一大堆越南话我也听不懂，然后就为了让我回来拿这个，跟我比划一下，比划了半天。OK， 咱们进，拜拜，还是很好的。然后我刚才偶遇了一个小姐姐是我老婆的妹妹，没有男朋友呢，就是特别喜欢中国人，然后有时间让她上镜啊，她没生病，刚才路过了，但是我忘了开这个镜头了，我忘了开视频没给大家录，下次。我们都知道，东南亚是摩托大国，对吧？他们的摩托就是代步工具，但是他的摩托车一点都不便宜。你看像这款，就这款力的，这是本田的嘛，本田的小摩托，它这款车，办完税之后都是大冒手续，他们这边都是跟车牌一样上正规车牌的，就跟前面这个车是一样的，看都是上正规车牌是一样的，不像我们那个都没有什么车牌，都是水车，这个不是，这正规大冒手续，上税都比较贵。上税好像跟咱们那边差不多，也是8点多的税，将近10，也就是说1万块钱的摩托车，大概这个车全办了之后，大概1万8、1万9左右这个小本田。然后呢，它还有150cc 的，这款是老款，这款老款的这个车是摩托车本田里边最贵的，这个是全办完了，这个车是4万8、4万9，不到5万。他们的摩托车还是比较正规的，而且出门都必须戴帽子。Hello。Hey, hello. Have a nice day. 破旧的房子看着真是有感觉，看着这个房子就感觉这个国家好破呀，但是这人都不知道为什么都那么有钱呢。真的有点像上海的弄堂啊，随处可见的小地摊儿。到了，就是这个河内大教堂。这个大教堂来历可深了，它是河内最古老的教堂，是具有中世纪风格的。里面是可以拍照的，只是不能大声说话。我们看一下，好漂亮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节目差不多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哥几个姐几个的今天的陪伴，我也特别开心。这地方我也第一次来，今天吃到特别好吃的东西，哟，后面大白腿。下期节目的预告是什么呢？会寻找一些当地的在路边的一些小摊儿。40度的炎热的夏季，在这边能吃到什么呢？然后大家记得点我的关注一下好吗？下期再见，等那个等。